沈伯洋好几次制造这些新闻事件，他宣称的那些奇怪的赖群组的粉丝专业有了不起几十个赞，这连扩散力都没有啊！但为什么你可以第一时间知道？他会在脆上面大发特发，青鸟战队就在上面说：老师辛苦了，老师真的是对抗中国认知作战第一线。如果没有老师在帮助我们真的都会被骗走。货出去，人进来，博洋发大财。因为他是帮中国赚钱，所以他不是赚红，他是中国的 partner 啊，中国好棒棒伙伴啊。我们要倒过来说，他不是去中国赚钱，他是跟着中国一起发大财啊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he host. 这几天最大新闻，第一个媒体爆料黑熊爸捞红钱养陆小三，没有说谣言抹黑呢，我会正式的回应。那我家的本来就是贸易商啊，从中国出5金零件被列为台独顽固分之后，就已经没办法再进去，所以我家生意少了一半。媒体竟然把我爸爸中国相关行程公布在报纸上，毫无隐私可言，所以他一开始是全盘否认，他说全部都是中国造谣。结果他的澄清反而证实了中国政府官方他们说的是对的，这算哪门子澄清？所以我其实搞不懂黑熊这是什么样的公关处理策略，非常的混乱。作为表面上反中，但实际上做这种相关的生意，这件事情我们不是第一天知道。那后来沈伯洋也当了立委，他这个习性不改。今年3月份，对我们的好朋友侯汉廷，他公布了一个录音，沈伯洋在几年前在黑熊学院内部开会，他亲口承认是拿美国的钱，AIT Elon Musk 帮川普政府查账的这个东西，亲口说那个时候我们黑熊学院在推募资啊，那一开始就是推，后来的金额有点卡住，结果黄世修就写了一篇文章来攻击他，就因为黄世修的关系呢，反而我们就冲过那个瓶颈，因为知名度打开了，所以某种程度他可能还要感谢我。当时我就写了一篇分析，其实 Elon Musk 查账，查美国的国际开发署 USAID， 他们那个账已经清清楚楚，我就是给台湾的民主实验室黑熊学院，不然当时就否认说没有，我们没有拿 USAID 的钱，我们拿的是 OSF， 就是索罗斯的开放社会基金会的钱，你帮美国政府做事，不用否认嘛，你就承认，对，我就是帮美国政府做事，替天行道，你就堂堂正正这样讲。但不是，他直接否认。沈伯洋，你在否认什么？这个地方就开始让我起疑，因为沈伯洋在这几年煽动这些仇中反中的偏激言论，其实不是第一天。我觉得他那个频率高到有点异常。他之所以能够当上不分区立委扛把子，就是因为他有这方面的管道，收美国的钱，帮美国做事。就整个民进党体系需要有人去对接美国的线。只是我们现在怀疑是，你真的是帮美国做事吗？或者说你真的只帮美国做事吗？包括我们的国安法、刑法、通保法，我们都有定义所谓叫境外敌对势力。尤其民进党这几年在炒作的，就是对岸的中共政府是我们的境外敌对势力，他来统战侵略我们。可是我就觉得沈伯洋这些人这几年来动不动就指控说，这个是认知作战，那个是认知作战，这个是中共渗透，我们抓到了很多奇怪的赖群组等专。可是我发现不对劲，但是因为沈伯洋这几年得到民进党政府的疼爱嘛，办活动、办讲座，他们都会请沈伯洋去讲他的这些认知作战啊、治安啊、渗透法犯之类的。沈伯洋每一次举的那些奇怪的赖群组根本没有扩散力，你沈伯洋你却能够第一时间发现，揭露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们去追查才发现那个粉专或是那个赖群怎么只有几十个赞而已，这连扩散力都没有啊，没有人知道。但为什么你可以第一时间知道？而且你那么看重这件事情，把这件事情特别的做新闻，不止次。他会在脆上面大发特发，他的那些青鸟战队呢，就在上面说：老师辛苦了，老师真的是对抗中国认知作战第一线。对，如果没有老师在帮助我们，我们真的都会被骗走。所以我在今年3月的那个时候，这篇文章最关键的是最后一段，说双重间谍是情报界的老传统。沈伯洋这个人言行反复，举止夸张，他一定要时时刻刻受到这个大量的关注。我们知道很多，甚至有一些网红啊、YouTuber， 他们其实也是弄这些东西想要吸引眼球目光。对，我觉得这个大家都是人之常情。可是沈伯洋不是，他是刻意的用偏激的言论，甚至已经达到了制造台湾社会动乱的程度。得利最多的是谁？因为说真的，你台湾社会这么动乱，美国它不会是最大的得利者。如果照沈伯洋、照民进党自己的说法，这不就是中共统战吗？中共统战不就是想要煽动台湾社会动乱，去分化台湾人的团结吗？他当时自己说，中国统战最主要的中间人仍然是台商，这是当年沈伯洋说的话。那时候就算他去说，这个赚钱的方法都写在刑法里啊。
沈伯洋他被中共国台办证实，就是沈伯洋他爸的这一家兆易有限公司，就是做三角贸易，大量的进中国 Made in China 的货品，然后卖到厄瓜多去，金额是高达上亿人民币。但是呢，沈伯洋第一时间都挑起来啊，这个东西就是整版抹黑哦，还抹黑我，还抹黑我爸，都是因为我是顽固台独分子，所以中共要对付我。然后尤其他另外一句话就引起我注意，沈伯洋说他正在请大家帮忙收集讲他们家洗产地的言论，通通都要提告。我就开始怀疑了，几个小时前看到的，不管是港媒还是国台办的指控，没有提到洗产地，中共官方根本没有指控你洗产地这件事情，只有说你家你爸的公司在中国大陆获取经济利益，他严禁这种行为，所以禁止你。可是没有说你们家的企业洗产地，至少我没看到。然后我是稍微搜了一轮在台湾的媒体，我也没看到。所以就很奇怪啦，这个是什么？造谣别人造谣。洗产地这件事情，我直接帮沈伯洋委员澄清，他们家的这种行为当然不是洗产地。但问题是，你为什么专挑这点？沈伯洋他自己解释，他说厄瓜多的商场要卖东西，可能卖脚踏车、卖电子零件，好卖有的没的，那他们家公司就会去订货，就会去叫货。他说，如果厄瓜多那边有订单，我们就要想办法去叫货。很多记者昨天去看了厄瓜多的进出口资料，然后也查到了这一家兆易公司，这种东西我们都查得到，也有这家公司的登记，也有它的进口货物的来源，没有日本跟韩国。你沈伯洋口中说，我们从韩国、日本订发电机、订零件、订脚踏车，没有，它的进货来源只有3个：中国大陆、香港跟台湾，绝大部分甚至超过7%，剩下一些是台湾的，那就是一些里里扣扣的才是台湾。所以你们家进的货全部都是来自于对岸，你们就是做中国生意嘛。他连发好几篇，你质疑我赚红钱，这个我要告。他甚至一条一条跟网友对呛，因为有网友去骂他，就说你不是你说你自己抗中保台吗？结果你现在你们家赚红钱。那沈伯洋不知道哪根筋被踩到了，他就直接跟那个团，而且还不止一个网友对呛。那你要不要猜猜看，我收的是什么货币？好，反正我都要提告了，我就直接告诉你是那个目的地国家支付的，所以是美金。我们听的不对啊，你进中国的货卖给厄瓜多，那厄瓜多的人是用美金结账，你收的是美金，所以这代表你没有赚红钱吗？你赚红钱的定义是很狭隘的，一定要收人民币才叫赚红钱吗？因为他是帮中国赚钱，所以他不是赚红钱，他是中国的 partner 啊，你是中国好棒棒伙伴啊。沈伯洋这个人他很会玩文字游戏，他从过去到现在，那我就会发现说，他会把对手指控他的那一段话还原，大概多了一小句话，可是他就会说，你都是断章取义我啦。所以其实我是支持沈伯洋提告，就是那些说他赚红钱的网友，我们要倒过来说，他不是去中国赚钱，他是跟着中国一起发大财啊！哇，货出去，人进来，我也发大财。但这件事情，我觉得他就是在鱼目混珠。我说赚红钱不能够狭隘的定义成收受人民币，你是否依赖中国的资源、市场或者是政策的便利性，以及你是不是助长了中国的经济影响力？你就算最终是用美元结算，你的利润是从推销 Made in China 的商品来。沈伯洋你之前就说过，所有的交流都是统战。在3月份那时候，我也挖到他一句嘛，他说中国统战的对象仍然以台商为主。好，所以你爸就是台商，你爸就是中国统战的对象。他爸跟他讲，中南美那些客户就问他爸，为什么你们没有办法出货？那他爸就回答，因为我儿子被定成顽固台独分子，如果少了你爸的公司，就没有办法外销到中南美洲，那不就代表你爸的公司哇，这个规模可不得了你等于是整个贸易的枢纽，规模大到是有特殊性跟不可取代性的，你反证了你爸的公司对中国很重要。伯洋他想要回避的是洗产地，那这边我也帮他澄清，这当然不是洗产地。这个三角贸易在很多做外贸的都很正常。三角贸易上就 A 地大量采购 ，B 地大量出货，做中间的价差。洗产地就是说，它明明是 Made in China， 我把它进到台湾，什么都不做，我也不加工，也不改动，我就只改标，然后变成 Made in Taiwan， 去卖给外国，跟他们说这是我们台湾制造的哦。沈伯洋他自己自曝，他爸的公司对中国出口中南美洲非常的重要。你如果只是做普通的外贸生意，我觉得不至于如此。可是这个背后有猫腻，走金流还是复杂的。我用各种的手段，把我的大笔资金透过层层的交易去隐匿我的来源跟流向，掩护非法资金的转移。统战就是一种外交，他对美国也要统战啊，对，因为他对中南美洲也要统战啊。可是这些东西由国家政府机构所编列、所支出的资金不能够明着出去。如果照着沈伯洋这几年最喜欢
般讲的中共统战的这个思维，如果中共需要把资金从中国大陆汇出进行海外的统战，它可不可以指示中国的供货厂商在向台商出口商品的时候，故意在发票跟报关单上我就报低价格？那这些台商就可以利用这一份低报，它的发票价值被低报了，那我就向中国大陆支付相关的税金。我申报是申报低的价格进价，可是我在出货的时候，可以在目的地那一边贩售比较高的价格，所以我从中国大陆境内低买，然后再到境外高卖，是不是就完成了一个借由贸易的资金转移，大量的换汇？你可以用低买高卖，地下的汇兑，你甚至可以申报虚假的顾问服务费用。当然，我不是说沈伯洋他爸正在做这件事情，但是你问有没有可能，我必须说我不能排除，因为照着沈伯洋说的，台商是中国统战的主要对象，这沈伯洋自己说的，中共的统战会动用大量的资金去进行这些资讯流、金流跟人流的渗透，这全部都是他自己提的，包括他这套分析方法，这一点我认同他。我那篇文章我就用了沈伯洋3种流去分析，那我就觉得你过去这几年你在台湾倡议这些反渗透的这个策略，可是我觉得你是在误导反渗透的方向。沈伯洋这种极端的言行，他是不是在激化台湾社会的内部分裂？他是在削弱台湾人的团结，就是完美符合中共分化瓦解的统战策略。而且这个东西是他自己在讲的。沈伯洋，你把社会的注意力引导向你整天在批判那些什么分裂啊、外部渗透啊什么之类的，可是你自己就是一个内部矛盾的制造者。然后再来第二个是金流的分析，他特别讲了厄瓜多。厄瓜多不是一般的国家，它是中共一带一路在南美的重点国家，每一个关键字都会让我们的警报大响啊！洗钱走金流的那一部分，是不是可以这样的环境就提供天然掩护？而且对中南美洲来说，他们的资金监管比较弱，对他们金融监管弱的情况下，你就更有方式去做这些贸易洗钱。沈伯洋的3流的最后一个，沈伯洋的政治人流，然后他旗下的人，他把黑熊学的人派进了总统府的在全民防卫韧性委员会，好，相关的标案也都在拿，你自己可以接触到很多机密的国安情报，然后你甚至可以接触到政策讨论。我就很好奇，他这么大咧咧的一直讲厄瓜多，他是不是都没有意识到中国在拉美战略当中对很重要核心节点？而且他拿什么来做借口呢？他说我爸收美金的啦。但我们刚刚就说，这赚红钱的定义不能够只狭隘定义成收人民币啊，有收台币的啊，有收港币的啊，那是不是都拿这个开脱就好了？对啊，我看到说没有，我们收美金，我就觉得说那经济常识啊，亏你还是立法委员。